咸咸这个幼崽爬到20米高，到杉树上面。咸咸仔好聪明，冰天雪地独自一熊窝在树洞里睡觉，呼噜打得好可爱。天台山大雪封山，今天老谋奶爸带领野培团队去投喂熊猫妈妈。不下雪的时候，山路泥泞，工作人员从山坡上滑倒摔下去已是家常便饭。雪天路滑，野培团队更是一路艰险。老谋奶爸一把年纪，脚步坚实，背后背着一筐锁，手里拿着仪器，漫山遍野寻找熊猫母子。咸咸吃着老谋奶爸的笋，好幸福，团团的容脸，圆圆的米奇朵朵，雪地里的咸咸真的美如画。等到吃饱喝足，咸咸才能完成野培的重大使命。一般来说，熊猫妈妈会守护在崽崽树下，保护崽崽安全。但是天地间白茫茫一片，找黑白团子咸咸仔真的非常困难。老谋奶爸的心提到嗓子眼，害怕找不到咸咸仔。终于在20米高的杉树上发现了咸咸仔的秘密小屋。咸咸仔非常有安全意识，打着呼噜睡得十分安稳，看着就招人疼，自由辽阔。等待咸咸大崽的是恣意洒脱的熊生。神树坪的咸咸小崽永远也看不到这样震撼的雪景。虽然是冰天雪地，但是熊猫喜冷怕热，最爱的妈妈就在身边。等到肚子饿了，咸咸仔才会下树找妈妈喝奶。目前咸咸仔已经1岁4个月了。这个冬天对咸咸仔野培放归至关重要，因为冬天食物减少，环境恶劣，咸咸仔还要和妈妈学会所有野外生存技能。如果能顺利度过寒冬，等到明年春暖花开，就是咸咸仔和妈妈分别的日子了。感谢默默陪伴野培熊猫仔的工作人员，特别是老谋奶爸，当了9年清洁工才转正成为熊猫饲养员，老胳膊老腿还要奔赴一线。奶爸如果没有对熊猫的热爱，常年漫漫何以坚持？